佢哋戴啲頂帽好靚啊！喂，小肥啊，你戴啲頂帽醒曬。张静兰第七次录音，无奈的人生。身为一个学生，我们知道要有一个好的未来，是必须忍受多少个熬夜的日子和无情的成绩给予的打击。身为一个社会人，要财要势要名要利，是必须承受多少的失败，即使成果是那样灿烂。而人生它叫人无奈，但谁能不爱。再会，拜拜。接下来这首